各位听众朋友大家好，欢迎来听台湾人台湾事，我是现爱妈妈。咱若出去外口买食的，通常拢用塑胶袋甲底，厝内的垃圾桶、卡桶、起杯，足侪物件拢是塑胶做的。咱生活中有足侪塑胶的产品，嘛拢甲塑胶当作是作俗的物件。毋过，毋是全世界的塑胶拢像台湾遮尔济、遮尔俗。其实，台湾的经济有一部分就是靠做塑胶发展起来的。即几档做塑胶起家的男仔，伊的股票阁清正悬。塑胶工业伫台湾是安怎发展？咱今日来讲塑胶伫台湾。进前382集咧讲台湾石油的时阵，讲后来美国公司就来台湾开一间号做木华的公司。石油化学工业的起头，就是这间公司做出来的石素，这是上早的石油化工。咱是尾啊，才有石油分解厂，这甲塑胶有啥物关系？伫美国援助台湾的年代，美国人建议台湾应该做 PVC。而且佮要求爱互民间公司来做。这个故事有一个真原本的原因，就是迄当阵台湾建业公司因咧烧钱的时阵，会排出足侪氯气。烧钱是摕来做杀蚊甲做纸，因排出来这个氯气，若是要摕去弹掉，就爱佮买石灰来处理，佮爱运送去到海外才会当弹。也若会使利用这个氯气来做别项物件，就会当省足侪钱。伫高雄的台基甲台肥，就拢讲用这来做 PVC， 就是塑胶，是一项生意。迄当阵美国嘛拢同意这个做法。做 PVC， 伊主要的原料就是这个氯气甲电石。拄好氯气是为台基来的，电石为了公司就有咧生产。所以这两项道理都会当做塑胶 PVC。美国怎同意援助？政府本来是上好永丰鱼、永丰鱼要互因做和鱼，迄当阵的头家，因为已经咧做化工产品，对这个行业较熟悉。和鱼佮出国去研究一撮转来，感觉迄时阵全台湾的塑胶工厂一工敢若需要2-3公吨的 PVC。毋过政府规划是一工就要生产4公吨，伊感觉做无啥会起来，怎甲政府讲伊投资就好啊，因无要落去做。王永庆迄当阵因要咧做木材生意，是无做化工的物件，毋过因兜已经是台湾上侪钱的家族，伊已经有准备钱，甲政府申请要做水泥，要做玻璃，毋过拢讲无成，所以政府怎想到？也无互王永庆因落去做 PVC， 叫伊接这个工课。迄时6个股东，王永庆、赵廷金、张青来、陈天信甲何义这6个人，因怎落合股？这人是后来伫台湾拢足重要的生意人。因怎做伙开一间公司，要落去做 PVC。工厂就设伫高雄，伫台湾肥料甲台湾建业的边仔，因为原料运遐来的。工厂开始生产了，一工敢若生产4公吨的 PVC， 迄时是算全世界规模上细，所以伊的成本加足悬，国内市场阁细，根本拢卖袂出去，所以剩的股东就拢退出。后来剩王永庆，伊怎甲这间公司改名号做台湾塑胶。迄当阵参加美元计划这个公司，因拢有政府的保障。就是互因伫10档内，国内没有第二间甲因去竞争，阁有出口的补贴，也阁有美国的贷款。虽讲无趁钱，王永庆伊怎决定增加产量来降低伊的成本？因为迄当阵伫东亚来讲，
PVC 除了日本，就敢若台湾咧做。台湾塑胶怎个去起较济间厂房，后来原料因嘛怎家己做，产量翻几若倍。3当了1960年的时阵，因一工已经会当生产70公吨。问题是市场也销袂了遐尼济，要安怎？台塑怎个家己开工厂，家己加工生产，所以才会成立南亚塑胶，就是专门做 PVC 的二次加工，甲这个原料变做塑胶皮、塑胶布、水管，刷落来，佮成立新东公司。这间公司是甲南亚做出来这个塑胶皮、塑胶布这个原料，佮做第3摆加工，变做号码、七毫米啊、皮包啊、塑胶鞋啊，所有塑胶的物件。而且因毋是卖台湾，因先做外销，迄是美国进口真济新东塑胶做出来的物件。后来台湾才开始有足济真俗的塑胶产品。这间新东公司有成立了，嘛互足济人去甲台塑、南亚买原料，佮转去加工。生意哪做哪大，台塑才甲这间新东公司停掉，规心去做伊的塑胶原料。这个方式就是为美国摕技术甲钱来援助这台湾的民间公司，政府佮保护这个产业，补贴因出口。下面发展出足济间细间中小企业来做加工，这个模式互台湾1970年代这个塑胶产品外销真好。结果这个中小企业因的塑胶产品哪做哪济，生意哪来哪好，颠倒怎变做原料无够啊？一方面是政府佮要继续管制意思，就是嘛是塑胶原料的进口。另外一方面是中阁有拄到世界石油危机，所以有当时佮找无原料，致使中国石油公司转起轻油分解厂、轻油裂解厂，烧电线起4座为1斤到4斤。轻油裂解厂咧做的，就是用真悬750至875的温度甲水汽，为原油提炼出轻油。嘛好做石油脑，也才佮甲这个大的分子分解化解做乙烯、丙烯甲丁二烯，这是无共塑胶的材料，有的会使做树冷，有的做奶酪，有的是做咱咧用的塑胶粒啊、水管。连续4座轻油裂解厂，互台湾石油化学工业的规模排去到世界第12位。这款上下面这个加工出口的工厂生意伤好，变做顶头就要搁大规模去增加原料的生产。这种案例嘛毋是这么接看，不过事情起了1986年开始，台湾的贸易自由化，政府甲足济关税、保护的政策甲进口管制拢总摕掉，台湾国内的产品开始就要甲国际竞争。佮加上豆啊社会嘛哪来哪侪人有环保的意识，知影这个石化工厂拢造成足侪污染，所以后来要起第5座甲第6座轻油裂解厂都无遐尼顺利啊。毋过有一寡塑胶原料嘛已经会当进口，是较无受到石油危机的影响，像讲摕来做电器用品、汽车零件的 ABS。伊的销量甲市场颠倒增加足紧的。奇美这间公司，伊自古早1968年就甲日本公司合作咧生产 ABS， 听候到1980年代，因的产量就增加足紧，到1990年，因产量50公吨，变做是世界第1大间的 ABS 工厂。奇美公司伊的 ABS 的发展，甲电子业的发展真有关系。因为到1990年的时阵，台湾上大的出口部门咧卖就是电子甲电机产品啊。这个做塑胶起家公司嘛一直咧进步。南亚塑胶真早就开始咧研究电子材料，因做玻璃纤维布、较高级的动玻基板。后来南亚科技做利润，也嘛等足久，才有即马的场面。未来科技产业
电子材料的发展也是需要塑胶料，只不过毋是咱直接看会到用会到的遐塑胶产品啊，伊变做是用伫医疗器材、电脑手机啊、精密的机械内底，也嘛有公司开始去开发，甲塑胶回收转来，搁再利用生产做别项物件。咱转去看台湾石油化工产业，伊是为美国公司开始的。美国的援助甲国际市场，互塑胶为生产原料变做台塑家己做第二厝、第三厝的加工。到后来，伊下骹发展出足侪塑胶工厂。这款生产的组合，拄着国际经济变化，拢会当直直调整。大部分佮配合科技的发展，继续做落去。当然，塑胶伊的制造的过程造成足大的污染。台湾为战后真困苦的环境发展到即阵的光景，受伊的代价。环境污染是真明显的一项。毋过，石化工业对台湾的经济发展，规个工业化来讲，确实是真重要。毋知即马大家伫厝内也看会到倒一项古早有的塑胶用品，这真可能未来都会哪来哪少，哪看袂到啊！今日先讲到这。我最近咧看台湾的经济历史，发现真趣味。接落来我会继续讲搁较侪台湾的产业的发展，请大家继续收听。进前白虎甲大家讲的是上有历史的台语文杂志《台湾通信》，今年已经35档啊。7月开始伫高雄文学馆有一个展览活动，写咱台湾话，到8月底拢会使去参观。详细会使看这个节目的文字说明的连啊。另外是也要订台语生活电子报的听友，请赶紧伫拜进前登记，恁就会当收到这期的电子报。大家若是有任何的想法甲意见，拢欢迎写批来甲我讲。若介意这个节目，请伫平台留5粒星留话，也是追踪这个节目，嘛请推荐给你的亲戚朋友。真感谢大家的收听，我是现爱妈妈，大家再会。